各位观众，大家好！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请记得订阅、留言、按赞，或者跟你的亲朋好友分享。中共官方通报：北京复兴医院近日出现9人聚集性感染，其中医护人员5例，住院患者4例。北京是政治敏感的，武汉肺炎会否攻入中南海引人关注。近日网络热传习近平咳嗽的视频，之前传中南海有非常时期的高层变故预案。在2月3日下午举行的北京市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防控工作新闻发布会上，西城区副区长缪建宏通报了上述疫情。据称，目前9人已经转到定点医院治疗，初步调查与个别医务人员受感染有关。据官方通报，目前北京所辖16个区中，已有14个区出现疫情，仅有平谷区、密云区尚未出现病例。北京作为中南海所在地，中国的政治、经济、文化中心，无疑是当局重点保护的城市。香港时事评论员肖若元1月28日在受访时称，他收到消息指，年初中共政治局常委开会的时候，中共高层已经觉得疫情是会挑战到中共执法合法性，即到了亡党的阶段。据称，中共将不惜代价，不惜牺牲其他的城市去保护11大城市，除了北京外，还包括西安、乌鲁木齐、沈阳、哈尔滨、天津、上海、杭州、广州、深圳和香港。与此同时，连日来海外社交媒体推特上热传一段习近平咳嗽的视频，有人怀疑习近平是否也染上了武汉肺炎，但此视频拍摄于何时，何的尚不得而知。近年习近平出访法国曾出现脚步不稳，出访俄罗斯又差点摔下台，其健康情况引起热议。看中国记者翻查网络报道发现，早在2016年就有港媒曝光一份中南海高层突发变故时的非常时期人事预案。香港征明杂志2016年3月号披露，当年1月初，习近平前往重庆视察13集团军前，中共中央政治局审议通过了由王沪宁、许其亮及栗战书提交的特别动议案。据悉，该特别动议名为《关于党的18大期间如发生特大政治事件或突发震撼性事件进入非常时期领导班子成员组成的提议》。征明披露，特大政治事件或突发震撼性事件的具体分为2大部分，一是指遭到外来军事攻击或军事势力侵略初期受到十分严重创伤。另外一个是指党政国家领导人主要成员受到意外、突发性事件伤亡，影响到领导中枢，或因发生全国政治性暴动，政府管制处于真空状态。同时，报道还披露了该议案设定了4种在非常时期接替最高领导人的班子小组名单的预案。1. 如习近平遭遇意外，中央领导班子小组组长王岐山、第一副组长李克强、副组长张德江、栗战书、许其亮。2. 如习近平、李克强遭遇意外，中央领导班子小组组长王岐山、副组长张德江、栗战书、许其亮、马凯。3. 如习近平、王岐山遭遇意外，中央领导班子小组组长李克强、第一副组长许其亮、副组长张德江、栗战书、马凯。4. 如习近平、李克强、王岐山遭遇意外，中央领导班子小组栗战书任代组长赵吉仁、副组长张德江、许其亮、马凯、常万全。消息还指，早在2013年18届3中全会后，类似提议就曾经在中共政治局会议上被讨论过。
2014年5月再度讨论。相关议案2015年1月和10月又分别在政治局常委会及政治局进行讨论。不过，这份预案涉及的高层人士，仍是在中共18届中央的基础上，